问出风明月三两白，情爱之言中，水里香的心里，名字叫双喜，是我的房东。尽管日子过得很久，他都能从容，只是有次年前缠磨给收了，急得要发疯。一楼照例在老家的对象，名字叫芙蓉，就算婉转的说，长得也勉强，只能算普通。我有几次交不出房钱，他都肯通融，只是他说，小子你给我去算算，每球有几个窟窿。那些褪色青春梦，普通的不能再普通，你肯定懂，青春期熬夜冲锋，像小县城的高中已光荣，路的尽头的少年宫，只沉默在风中，无言相守。那一年一首远方的歌，说什么往事如风，他往事如风，我是谁青春的光口，现在才知道，回忆是心中光，让人痒痒不敢碰。明白了，现实里没有人是孙悟空，课堂老师忘了教，把面玲珑珑。清楚自己养书教书必定要不满足，与其等往后有了别的贪图，不如现在先找条路。明白不管是什么，多了只变得麻木，我依然在循环之中奋力寻找，寻找我的归属。冷落是离开故乡，像树离了土，只怕我挣了全世界的财富，却够不着幸福。那些过时的青春梦，普通的不能再普通，你肯定懂，褪尽了青涩和懵懂，当人在异乡才知感动。喝粥可歌酒屏风，女孩见不到我脸多空，琴声嗡嗡，离家时故作轻松，留给娘的是重重，我心隐隐痛，不承认自己仍是小童，未察觉林子里那乱响的风，只留下母亲深深地照管在风中，曼朵啊，在家桂花香正浓。只留下母亲深深地照管在风中，曼朵啊，在家桂花香。真。